老师、各位师兄、各位师姐，晚安。晚安。我来见证一下自己，就是常年有一个在108年到109年之间有一个就是不明的咳嗽，然后就是大家想到的第一件事情可能就是有内伤。然后造成会不明的咳嗽，我们这些年纪比较年长的，大概都会吃一些什么运功散啊，还是18铜人之类的。然后大概在这段期间，总共吃了1年，那个咳嗽一直是没有办法，就是康复。然后到了109年，大概7月左右，然后我到了。大家都知道的，美伦那边有一个美国泰医院，然后医生第一句话就问我说：“你咳嗽咳多久？”然后我跟他讲说，咳了快半年以上。他第一件事就是照 X 光，X 光照出来的结果是完全没有任何的症状，也没有任何的雾化的情形。然后医生只给我开了止咳的药。对，然后也是给我开10天左右的量，然后之后这10天之内虽然没有咳，但是10天之后还是会复发，就是不明的咳嗽，然后一直到10天之后，然后我又到了中医，我们在家乐福那边有一个嘉德中医，他帮我做一个把脉，说我的脉很弱，然后咳嗽。他也查不出原因，他第一个动作就是看我的眼球往上，看我有没有内伤。结果那个医生也是一样，开给我一个中药，也是算止咳的中药，一直到也是给我开1个月的量，然后之后都没有任何的效果。然后我这边要 Q 一下我的这边有一个师姐叫做怡萍师姐，很高兴的认识她，因为她。我去台北玩的时候，怡萍师姐帮我带到台北的长生学。她当下跟我讲说，我只是去搬桌椅的，结果当下我排队变成学员，所以我是台北长生学129期，109年10月份上课。然后当下我进去，第一件事，台北长生学第一件事进去，大家都会静坐。静坐之后，我感受得到的是一股大家都很热的感觉，就是整个就是很轻松很热。后来安排到开穴的时候，第一天一定是开7号跟6号穴道，所以当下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感觉就是全身很舒服，那种咳嗽的感觉对我来说完全都是消失的。从那时候开始，第一天的结果就让我感受到。很舒服。第2天开了5号穴道跟10号穴道，这感觉到了完全咳嗽的感觉完全不见。从这之后，我就开始对长生学一种相信，然后一种做了就对的感觉，就是怎么样照顾自己，然后怎么样照顾别人。这是一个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很妙的一个过程啊，因为中西医都查不出来任何的结果，然后咳嗽就这样就这样自然就完全就是康复了这样子。然后第2件，这边有一个见证，植物的部分是不会对任何人讲话的。这一个植物，在我3年前的时候，它完全都不会开花。如果大家眼睛比较利的话，这是百香果，它完全没有结。但是我每一天我都在它的旁边静坐，然后帮它调它的根。它在上个月，它开花了，而且这个花很妙。它早上开花，晚上会合起来。对，这是我对植物的一个
对它做一个调整的一个实际的现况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然后第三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近期大家可能都有打第3剂的疫苗，这是我2个礼拜前发生的事情。长生学好处就是不需要吃任何的药，也不用吃什么普拿疼。当我打第3剂，第2天的副作用非常的强。大家还记得吗？按7号跟心脏这个动作，当下让我的就是副作用的状况会趋缓，不会那么严重，也不需要吃任何的普拿疼，就可以就是让这副作用慢慢的过去。所以很高兴看到大家学这个高级班的部分，就是如果大家也去打第3剂的话，记得C7加心脏一定 OK。谢谢大家。